为人哋戴绿帽，即系话呢一个人嘅另一半出咗轨。但点解唔系其他颜色，偏偏系绿色被赋予咁样嘅含义呢？原来喺古代，绿色嘅地位一直好低。古人认为绿色属于苍黄之间，亦即系苍天嘅蓝色同大地嘅黄色调和而成嘅颜色。唔上唔落咁样，颜色不正系卑微嘅颜色。喺元朝，如果屋企有女性做娼妓，咁样屋企嘅男人就都要戴上绿色嘅头巾。可以睇到喺元朝之后，着绿色唔单止系卑贱嘅象征，甚至系一种侮辱。而戴绿帽呢一个讲法，亦都咁样延续咗落嚟。